我才是弹奏尸骨色的人，我才是！ 因为有柳梢，有涵。
我也不会让你死的。这怎么可能？罗琳，是你吗？一介凡人，哪能顶撞上线？
盛心，你的脸怎么跟那个凡人一模一样？有相或无相都是本尊，你们有何疑虑？歌儿晋升上仙之际得凡人物，自然有凡间之相，此乃吉祥之兆啊。你们先回去吧，我跟仙翁有事情商量。是。四喜碑乃药灵上神所立，他的血能稳固四喜碑，那就只能说明。你身上既有药灵神元，便留在西隐山，不得回人间。我不回人间，你去哪儿我就去哪儿。本尊乃西隐山上仙洛歌。不，你是洛璃，你是洛璃，洛璃，你就是洛璃。有情皆孽，这又是何必呢？原来我在人间历劫遇到的人是你。你承认你就是陆离了？你只是忘记了，对不对？不需要记得，凡间所经历，无论人或事或虚妄之情，都只是结束。既是结束，自然没有必要去回顾。我不信。三宫之主商玉荣率仙居上下恭迎上仙。恭迎上仙。本君来自西影山，他是我西影山要保的人。贺上仙身如琉璃，内外明澈，身与意业一同清净。恭贺上仙晋升，
从此责披天下。三界一心。本君洛歌，愿立三界，愿益百姓，愿以大道度众生，愿以一切有无换世间清明无垢。是。陆离一死，我便不负一世承诺，生死相随，黄泉路人。但愿我还追得上他，看得到他那个会跳动的月牙形的心。以前总说自己是上仙，可他明明就是个骗子。说好只做一世凡人，不要拿千年万年的寂寞修仙岁。不敢面对，你也不敢喝这酒，你害怕喝完它流露出陆离的那一面。陆离已不复存在，那就证明给我看，即便你是上仙，都改变不了你成为上仙的路上踩着我一颗真心获得圆满的事实。洛哥，这是你欠我的。早已定下宿命之缘，无路可选，无为何生生世世一万思念离我太远。能否再借你手暖起人间？我说了，陆离已经不复存在。我现在依然还是洛歌，并没有任何改变。